你早餐要出什么？画面上的这个 AI 机器人竟然当用台湾国语来对话，用拍字的方式就会使来开讲，甚至是听歌。你想要听什么音乐？然后我们的音乐有6种，第一首是芒果花，第2首是女人的一生，第3首是甜蜜蜜，第4首是雨夜花，第5首是望春风，第6首是佛经。最重要的是佛经，佛经呢是我们班同学自己去录制的，非常好听。南无那达迦耶耶，南无那达迦耶伊吉耶，阿摩萨萨婆耶。这是台南市宝东国小学生结合数位科技所做出来的作品，而且唔但有 AI 机器人，还佫有运用 VR 结合家己所翕的360度家中全景图，另外还佫运用 Arduino 制作出更近黑胶唱片机，甚至是踢踏舞机，借此训练灵活度，达到抵触运动的效果。孩子们透过自己的创意发想，了解生活当中长者所会遇到的一个问题，透过他们所学会的运算思维，还有包括我们城市设计的能力，再加上我们现在行政院跟教育局所推动的生生用平板的这样一个政策，透过这样的一个数位科技的一个能力，来解决我们社区长者所会面临到的这样的问题。台南市为110学年度甲广大文教基金会合作推动设计学习计划，目前全市有6间学校参与，其中宝东国小 STEAM 用的课程，在当中积极培养学生创作力以及思考能力。STEAM 教育就是包括science 科学、科技 technology， 然后艺术 art， 然后我们的 engineering 工程以及数学 mathematics， 这几个面向。日前的黑客松全国赛，宝东国小得到2面铜牌的佳绩，市长黄伟綽甲教育局勉励因爱再接再厉，作品的部分也已经完成数位化，欢迎大家透过 APP 甲学校网站来随时体验。台南新闻由小快采访报道。